我是中国台湾网记者叶春露。我是中国台湾网记者张英武。我是中国台湾网的记者王大勇。我是台湾网的记者李竹毅。我是中国台湾网记者尹赛南。我是中国台湾网记者罗凯琳。祝两岸同胞兔年大吉，心想事成，一年复始，万象更新，年年如意，岁岁平安。新的一年里，祝大家红兔大展，前兔似锦。祝大家冬去春来，万般顺意，四方梦想如愿以偿。在新的一年里，万事如意，蒸蒸日上，日新月异，财源滚滚。新年好，兔年到，恭喜发财，万事如意。新年到，新年新气象，新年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心想事成，事事顺心。